肖战和杨紫兄弟般的互相谦让，超可爱。拍照的小心思被工作人员无情戳穿，差点被这两人的互动笑死。我们都知道肖战和杨紫曾合作拍摄《余生请多指教》，甜蜜的剧情让很多人喜欢这对情侣。而且这两个人一起拿下了2个非官方3个微博 King and Queen。在刚刚过去的微博之夜中，两人最后一张合影同框，被不少人直呼余生求教。不过台上看起来很矜持的两人，私底下的可爱互动也被前线粉丝拍到。快来看看，当他们被邀请在台上合影时，两人在台下上演了一出礼让戏。只见坐在不同区域的2个人在楼梯前相遇，看我们小猴子扬起下巴的兄弟式打招呼姿势，真是好朋友啊！而绅士风度的肖战第一时间做出了请的动作，而我们的小猴子子也调皮的用请先的动作回应，让肖战立马回应请的动作连续数次。于是，在台上，这2位高手礼让了谁先上。他们说他们很有礼貌，画面看起来更像是孩子们在吵架。说快点！图片超级可爱，杨紫的架势和气场，再对比一下她和迪丽热巴之前表演礼让时的表情，真的能看出熟悉和陌生的区别了。然而这两人原本的目标位置都是在远方，却被工作人员像拖机一样直接拖到了离 C 最近的位置。结果两人试图站在场边的目标宣告失败。对于两人的可爱互动，也是看了网友的热评，都觉得两人的关系真的很好，不然也不会这么随便。不避嫌，大方同台，这波真有人气。杨紫肖战再度同框 ，CP 粉又沸腾了。说起前2天的微博之夜，可谓热闹非凡。传说娱乐圈的明星大都齐聚一堂捧场。飓风的人气小姑子高野，离婚后还是朋友的黄晓明和杨颖，还有明明是朋友却因为各自的战队安排不得不分开等待 TFBOYS， 还有迪丽热巴总是格格不入的王一博，帅气十足的王一博等等。明星走红毯的部分虽然中途停了下来，但是不妨碍网友们对艺人的冷艳颜值和有趣的合作赞叹不已。直播中的画面 ，Among them, Weibo Queen Yang Zi and King 肖战，who have been elected for 2 consecutive terms, maybe due to the stuff of both parties trying to avoid suspicion, or it may be an unintentional arrangement by the organizer. 两人并没有像往年那样坐在一起，直到活动结束，明星好友受邀上台合影，两人才同框现身。毕竟是一起合作过甜宠剧《余生，请多多指教》的前同事关系，可以看出他们大方礼貌的打招呼和互动。然后就是这样的互动，让 CP 粉和一些不理智的粉丝对两人解读出了不同的含义。看到2位高手的结合 ，CP 粉自然是乐见其成。活动上相遇后，他们的眼神，哪怕是一个小动作，哪怕是一小步，都被 CP 粉无限放大，脑补各种糖。话虽如此，网友们还是做了慢镜头剪辑，俊男美女的笑容真的有点像粉色泡泡一样的甜美。而对于2家不讲理的几个不讲理的粉丝来说，这算不上甜蜜的恋情，完全是仇恨，巴不得对方消失。这些人在网络上个别攻击对方的师傅，但同时忘记了自己的师傅都是正能量的艺术家，他们怎么愿意看到这样不堪入目的骂声？所以杨紫和肖战这对颜值很高的明星，就算真的恋爱了，也应该是值得大家祝福的事情。作为粉丝，看剧看作品也不错吧。02吴磊换杨紫广告位，北影师兄师姐用土情话互相宣传新剧。2023年3月27日，吴磊与杨紫的微博互动引发网友关注。原来他们俩都是北京电影学院的姐弟。吴磊新剧就是爱情而已，在央视播出。为了支持弟弟，杨紫安排了他的微博广告位，并发文称：“师弟师姐，我来了山河冰川，不如来看看宋三川今晚。”宋三川是吴磊在剧中饰演的角色，一名羽毛球运动员。吴磊回复：“谢谢姐姐。判短相思，判中相思不如判长相思。长相思是杨紫的待播剧，吴磊用土情话回应杨紫。这波互动其实起源于今年春节期间的一次抽奖活动。当时吴磊在春晚后台抽签，拿到了杨紫给的广告位。吴磊很开心，觉得这个奖很实在。杨紫还说弟弟是说到做到的人。
现在看来，两人都兑现了自己的承诺，利用广告位互相宣传自己的作品，也可见北影兄弟姐妹之间的情谊。不少网友表示，北京电影学院的姐弟俩情商很高，两人的乡情话宣传片简直神了。吴磊拿到广告位时的采访太搞笑了，这两位老师姐弟俩太有趣了，快来给我看土味广告等等。小雨觉得这个消息很有意思，他们没有用夸张或贬低来吸引观众，而是以真诚和幽默的方式表达自己的感受。这种互动既不礼貌也不搞笑，让人觉得很舒服很亲切。也很期待两位演员的新剧，不过是爱情和长相思，一部是都市情感剧，一部是奇幻爱情剧，困惑和选择。相信他们能用自己的实力和魅力诠释好自己的角色，给观众带来精彩和感动。03，杨紫为就是爱打 call， 央视收视率破1，网友让工人真实。挚爱一生由陈畅执导，吴磊、周雨彤领衔主演，江佩瑶、朱永腾、张涛、夏浩然、马凡丁、李晴、马百全、高明晨等领衔主演，涂松岩、郭可玉受邀出演都市情感释放剧。该剧讲述了羽毛球运动员宋三川与总裁特助梁佑安在遭遇事业归零和生活困境后，风雨兼程并肩前行，共同面对事业失败和感情挫折，逐渐治愈彼此，学会勇敢去爱，赢得事业爱情双丰收。我对自己不抱希望，觉得还是国产爱情剧套路，工业糖精满满的垃圾职场交通剧，爆牌。但在数据上，就是爱情打破了大众认知。中央8首播收视率破1，杨紫也为是爱打 call， 这就是爱有什么特别之处？网友的真实印象可以说明问题。吴磊饰演的职业运动员宋三川，因为心里有个疙瘩，每到18分，他就变得不稳定。他遭遇了21连败，不得不面临退役的压力。作为总裁特别助理，梁友安24小时待命，但他的工作成果并没有受到重视。蒋先生随手把他的工作放进了碎纸机，把他的调动申请书也放进了碎纸机。职场上没有稳定的晋升渠道。半夜，江总打电话到现场，说是推荐，其实只是送把伞。看到这里，我实在是忍不住了。生活中，我想领养一只狗，但未能通过申请，因为没有足够的时间照顾它，实在是太难了。为都市焦虑的青年释放压力。连败21场的宋三川选择退役，梁佑安选择转业，单亲妈妈罗念勇敢追求事业，而宋三川的父亲安聪依然选择留下，在对面开了一家假发店肿瘤医院。每个人都会遇到人生的转折点，归零重新开始，也可以开启不一样的人生，不用担心。不专注于爱情、职场、亲情、梦想、友情都刻画得很好，是一部很有生活感的职场剧。刚开始看到路透的时候，吴磊和周雨彤的 CP 感是不存在的，毕竟两人的年龄差距太大了。但是播出之后，两人的演技真的是化腐朽为神奇。一个运动员散发着朝气和活力，这个角色真的很适合吴磊来演。干练成熟的大龄职场女性特助周雨彤也很适合。两人的火花因为一场马拉松，宋三川第一眼看到梁佑安就被感动了。后来遇到假发事件，宋三川主动帮忙找证据，两人在一次次的接触中逐渐走进彼此的心，一切都水到渠成。对于宋三川妈妈的离开，没有被迫的哗众取宠，更多的是心疼和无奈。只是爱中的唯一，意味着爱情不全是洒脱，也代表着超越手足情谊的勇气。直面生活，寻找多元化的生活方式，不拘泥于单一，不被局限，实现自我价值。